片一片的八卦。你笑了吗？挂着赞助的笑话。我们是否真的需要这些演算法？真的需要吗？真的需要吗？幕后黑手操纵那些广告受众，请先付钱，才有资格做梦。这年头要先搞商业，才能传播理念，不然最后也不会有人看见。只要有钱，哪怕你干的是诈骗，这些公司也会让人们多看你几眼。你听了吗？国家培育的嘴巴。你忘了吗？自己喜欢的主打。我们是否真的需要这些演算法？真的需要吗？真的需要吗？幕后黑手操纵那些广告受众，请先付钱，才有资格做梦。这年头要先搞商业，才能传播理念，不然最后也不会有人看见。只要有钱，哪怕你干的是诈骗，这些公司也会让人们多看你几眼。别说没料的人打广告也没用，你以为那些卡小为什么红？要么钱多到可以游泳，要么有靠山能让他成功。这年头要先搞商业，才能传播理念，不然最后也不会有人看见。只要有钱，哪怕你干的是诈骗，无良企业只会睁一只眼闭